所以慈善只有2个字：愿意。我愿意。如果你不愿意，你有再多的时间跟钱，你也不会去付出在这一块。每次或者我的同事常常跟我说：“老板，你在做生意吗？”我说：“不是，我在做生命。”访问小雨跟小雨聊天，我觉得第一点，她是一个太胆大的一个女人了。从8岁开始就在坟边跟那些去世的人聊天，这种经历太奇葩了。而且我还有一个非常深刻的一点，就是我觉得她的 EQ， 她的情商非常非常高。她其中在慈善工作很大的一部分是做心理辅导。那么她辅导的那些人可能是那些想要跳楼、想要自杀的人。所以你知道，在这个辅导的过程中，那种负能量、那种负面的情绪呢，真的是迎面扑来。但是我觉得呢，她讲了一句话非常好，把自己忘掉，不要光想着自己。所以我觉得她是一个非常坚韧、非常坚韧不拔，然后呢永不放弃的一个新时代的女性。小雨你好，你的名字啊听起来就跟治水有关，小雨。你的先生叫大禹，那就是咱们古代的治水的英雄。不过好像根据我的了解，你的童年似乎跟一般的小孩子不大一样，不是那么平凡的。对，我想让你跟大家分享一下你童年的经历，怎么造就了现在的你。小时候我是住在外婆家的，那外婆家其实经济不是很好，那我常常会觉得，是不是因为我没有跟父母住在一起，所以我当时是有点自卑的，所以我常常就一个人跑到那个坟墓那里去玩，然后跟他们聊聊天啊，跟他们说说话，然后我也很喜欢记得他们是哪一年生日，哪一年离开。你不怕吗？我其实当时真的没有太小吧，我可能没有担心怕不怕，我就对他们的环境很熟悉，就刚好有人在问，然后我帮了他一个忙，因为他找不到那个祖先的坟墓嘛，我帮了他一个忙，而那个帮忙就那个善举就让我赚了我的人生的第一份薪水吧，我所谓的，那是100块大元，30年前、40年前吧，在你8岁的时候。在我8岁的时候，所以我就觉得，我就在那边开始了我的经营之路，帮人家找那个祖先的位置啊，祭拜啊，还是祭拜的那个工作。以后我发现，原来我们旁边会有很多人会帮助你。而我想，既然那个人他帮了我，我想我以后也要继续去帮助别人。我知道你这么多年在这个做善事的过程中，不但是出钱出力，是，而且其中一个非常大的一环就是这个心理的辅导。是，我觉得这是非常重要的一环。为什么你会选择心理辅导？其实人与人之间的互动真的是很重要的。很多人过不去，是因为他旁边可能没有一个贵人，或者更高的智慧的人给他一些指引。我从2010年，从我的原来的服装界退休以后，我专注的就是孩子的心灵辅导。当时就认识了很多可能父母没有办法去管教的孩子，或者他们觉得放弃吧，我的这个孩子。如果我们都是放弃了，那这个孩子觉得他根本没有未来。所以有很多孩子都叫我隐形妈妈嘛，因为我认为，假设你可能给了他一个灌输一个观念，他可能会发现，原来他以后会是一个很优秀的人，是一个很有用的人。但是因为我没有去过正规的学习，我都是用书上去学，然后现学现做啦。那么作为一个隐形的妈妈，我们也知道你的家经常就变成了一个临时的避难所。是。那么你自己的孩子会不会有所怨言？我的孩子从小耳濡目染，就知道从小就是妈妈好像很多事，人家家的事关我们家什么事？但是我都好像愿意去帮助。然后我常常在家里，就算有很多孩子在我的家，我的冰箱都是满的。也有些的家境比较贫困，可能有时没有饭吃，所以我家的冰箱永远是有准备好食物给大家。然后他们到我这里来的话，我想我给他一些鼓励。所以有时候他们问我说：“你是牧师吗？”我说：“我不是。”我曾经有遇到过一个孩子来我家，他有3个爸爸，4个妈妈，就是看同原生的父母改嫁多几次，然后父亲又娶了好几次，他好多个父母，他就觉得他的人生是很崩溃的。但是我告诉他：“你的人生是你的，他们只是
他们的那个发生，其实不能让你完成你的人生，你的人生从你开始改变。后来他到澳洲去留学了，现在也过得非常好。除了关爱孩子，我们知道其中你对于这种独居老人的关爱也是非常大的一块。慈善的工作这么多，你是怎么样从中做出这个选择的？其实我认为要做一个慈善，就必须以商扬善。如果我们很想做，但是我们的经济不允许，时间不允许，那是很难的。所以慈善就2个字：愿意。我愿意。如果你不愿意，你有再多的时间跟钱，你也不会去付出在这一块。所以我在我的员工每次或者我的同事常常跟我说：“老板，你在做生意吗？”我说：“不是，我在做生命。我帮助了多少人，就等于我赚了多少钱。”所以每一个客户为什么他们会源源不断的来到我的公司，是因为他知道小雨他是以帮助人为出发点，以利他为出发点的。助人也是我们的公司的一个 CSR， 就我们的公司叫宇智集团嘛，有智慧的宇，那有大禹治水，有小禹治家。小禹治家是有智慧的小禹在管理自己的家，那甚至我们有机会去帮助国家，那这些都是我的理念，我也希望我可以传承。那么你涉足的这个慈善领域这么多，你希望能够跟你同行的人，他们从中可以得到什么？其实我一直跟很多人讲，一个人走得快，一群人走得远啊。慈善也是一条很远的路，它不是今天做完明天就没了。而且这慈善有时候不是用钱而已，有时候更多是时间的一些注入啊。所以呢，我更希望就是让大家看到，尤其是独居老人这一块。新加坡的独居老人有很多人关注，但是他们都是送食物，老人没煮饭，你给了他米没用，他米就浪费了。所以我觉得我们应该给他需要的东西。其实我们解决老人的问题不只是财务问题，其实他们还有一些社会问题、环境问题，我觉得我们应该去关注。纵观新加坡的这个慈善事业，我发现似乎男性主导的居多。那么作为一个女性，你觉得我们女性怎么样可以从不同的切入点来进行这个慈善事业？而且作为女性，她是不是更有优势在这方面？我觉得女性啊比较柔软嘛，水的话就是比较温柔啊，小雨就是上善若水嘛，所以我觉得女性做慈善，因为我们是母亲 ，OK， 我们是妈妈，我们的包容性可能会宽一点。那我们可能会更有伸缩性的去做一件事，然后对我来讲，资源整合很重要。就是我如果不行，那我们行的话，就让那些行的人一起来做。我们可以包容，我们可以合作共赢吗？那可以把这个事情做好。